选调，上帝啊，你是我的上帝，我趁早要找你。伫空闲困苦无水的地，我的心喙焦少念你，我的肉体切切羡慕你。我捌安尼伫圣所朝见你，为着爱看你的关联甲你的阳光，因为你的慈爱比性命较好。我的喙唇要学了你，我也活地时要安尼学了你。我要奉你的名举起我的手，我的心神要饱足，亲像食骨髓油腻。我也要用欢喜的喙唇学了你。阿门。阿门。哈利路亚。阿门。哈利路亚。阿门。我们爱，因为神先爱我们，我们感谢神无条件的爱我们，他的爱赏赐在我们的生命当中。他愿圣灵再次浇灌下来，让我们彼此用爱来扶持自己。愿神再次的爱，透过他的爱，让我们知道世界是不一样的。我们一起起立来敬拜我们的神。你和我是天父爱的创造，每个人有最美的梦想，一路上彼此照亮，扶持拥抱，我们的爱让世界不一样。你和我是天父爱的创造，每个人有最美的梦想，一路上彼此照亮，扶持拥抱，我们的爱让世界不一样。我们爱，因神先爱我们，谁你我不一样，我们一路上走往祝福的方向。我们爱，因神先爱我们，心再坚强也不要独自飞翔，只要微笑，只要原谅，有你爱的地方就是天堂。你和我是天父爱的创造，每个人有最美的梦想，一路上彼此照亮，扶持拥抱，我们的爱让世界不一样。你和我是天父爱的创造，每个人有最美的梦想，一路上彼此照亮，扶持拥抱，我们的爱让世界不一样。我们爱，因神先爱我们，谁你我不一样，我们一路上走往祝福的方向。我们爱，因神先爱我们，心再坚强也不要独自飞翔，只要微笑，只要原谅，有你爱的地方就是天堂。我们爱，因神先爱我们，虽你我不一样，我们一路上走往祝福的方向。我们爱，因神先爱我们，心再坚强也不要独自飞翔，只要微笑，只要原谅，有你爱的地方就是天堂。我们爱，因神先爱我们，虽你我不一样，我们一路上走往祝福的方向。
坚强，也不要独自悲伤，只要微笑，只要原谅，有你爱的地方就是天堂。只要微笑，只要原谅，有你爱的地方就是天堂。只要微笑，只要原谅，有爱的地方就是天堂。我们不要自己孤独，我们不要自己孤单，因为我们相信，我们有爱我们的神在我们生命当中。求主保守我们，在我们生活当中能依靠主，不管遇到什么困难，遇到什么难关，遇到你没有办法解决的事情，我们都要来到主的面前，求主保守。我们现在，我们一起开口来祷告，向我们这个伟大的主，他是赐给我们的，我们一起来祷告，向他祈求。我们知道这个祈求是主所看顾的，我们一同开口来祷告。哈利路亚！谢谢主你，主啊，你知道我们每个人有很多的难关，有很多的心里不晓得要怎么去跟谁说。我们知道我们要来向主你祈求，给我们知道，只要信，只要相信。主，你一定要来看顾我们，赐福我们，让我们的困难，让我们的难关，让我们的选择都能通往主你的面。主啊，谢谢你，求主保守我们，看顾我们，让我们一切都有主的看顾。在主你的面前，我们没有惧怕；在主的面前，我们需要住在主的面前。我们知道你是我们的救主，也是我们的天父，将我们的一切完全交托在主的面前。主啊，我们向你敞开我们的心胸，向你敞开我们的心门，求主来看顾我们，因为我们知道我们要在后门，我们要寻求天上的门为我们打开，我们的祷告，我们在呼求复兴临到这世代。是的，你看顾我们，我们要来呼求你的圣名。你要来复兴我们中营教会，你要复兴我们每一位弟兄姐妹，让我们的心能渴慕你，让我们的心能再一次的对焦在你的面前，在对焦在你的位置上面。我们只要我们渴望看到。我们等候主，不住寻求你面。昼夜的祷告，为这时代呼求，侧耳来垂听，谦卑悔改声音，愿救赎和医治临到这地。我们等候主，不住寻求你面。昼夜的祷告，为这时代呼求，侧耳来垂听，谦卑悔改声音，愿救赎和医治临到这地。我渴望看见你的荣耀彰显，像云彩围绕，充满在这地。生命如风的吹起，每颗骨感的心灵，我们灵魂再次的苏醒。我渴望看见你的荣耀彰显，祷告的声音如水不停息。父亲会转向儿女，儿女会转向父亲，每个时代合一敬拜你。我渴望看见你的荣耀彰显，像云彩围绕，充满在这地。
苏醒。我渴望看见你的荣耀彰显，祷告的声音如水不停息。父亲会转向儿女，儿女会转向父亲，每个时代合一敬拜你。不停地叩门，不停地寻求，天上的门为我们打开。不停地祷告，不停地呼喊，呼求复兴临到这时代。我们在叩门，我们在寻求，天上的门为我们打开。我们在祷告，我们在呼喊，不求复兴临到这时代。我渴望看见你的荣耀彰显，像云彩围绕，充满在这地。神灵如风的吹进每颗枯干的心灵，我们灵魂再次的苏醒。我渴望看见你的荣耀彰显，祷告的声音如水不停息。父亲会转向儿女，儿女会转向父亲，每个时代合一敬拜你。我渴望看见你的荣耀彰显，像云彩围绕，充满在这地。神灵如风的吹进每颗枯干的心灵，我们灵魂再次的苏醒。我渴望看见你的荣耀彰显，祷告的声音如水不停息。父亲会转向儿女，儿女会转向父亲，每个时代合一敬拜你。每个时代合一敬拜你。再次的宣告，每个时代合一敬拜你。是啊，爱合一，要有这个世代来复兴，互这个世代让咱也用到阮的主，阮真感谢主你，伊个一遍伫阮的生命当中来做阮的主宰，阮一生一世，我们来跟对主你，伫阮知，你的话踮伫阮的心，当我无望的时，带我行过人生的路。我问上帝知影，每一个人的人生的路，有时关山，有时低谷，有时逆境，有时顺境，但过安知主的疼永远无改变，伊永远拢伫咱的身边，伫看顾咱，伫保守咱，互咱会用光着咱的主，互咱知影主是无所不在的。我们用这条歌，主啊，我要跟对你，倒一遍来敬拜你，阿乐你。你为亮我心，跟我梦。
带我行过人生的路，你的疼踮我心，当我无外靠的时，哦，我毋茫行落去。主啊，主啊，我要跟对你，将我一生献予你，回应你的呼召甲疼痛，坚持一生无偏离。主啊，我要跟对你，将我一生献予你，求你用我做你的器具，将你的疼分享出去。你的话点我心，当我无毋茫的时，带我行过人生的路。你的疼点我心，当我无外靠的时，哦，我毋茫行落去。主啊，我要跟对你，将我一生献予你，回应你的呼召甲疼痛，坚持一生无偏离。主啊，我要跟对你，将我一生献予你，求你用我做你的器具，将你的疼分享出去。我相信主一定伫咱的教会当中，伫咱的生命当中阿们来运行，阿来做妹，咱的主宰，哈来做咱的哈救主。阿们啊，我相信你有足侪困难，你有足侪问题，你有足侪不如意。啊，我即来邀请咱的兄弟姊妹，咱一来主来祈祷。主来出声，我相信主会当来解决你的问题，主会当来陪伴你，行过你所拄到的困难。咱只是咱大家开声来，咱的主求求，咱的主来祈祷。我相信上帝一定会回应你的祈祷，咱大家开声来祈祷。哈利路亚！感谢咱的预备，主啊，我知影，我每一个人拢有艰苦，我每一个人拢有艰苦，拢有看悲，拢有不如意的事。主啊，我当我来到这个面前的时阵，我特别来。感谢主你的名，我的内面，我的内面有欢喜的心，有欢喜的灵，我知影啊，喜乐的心是我的欢喜，喜乐的心是我的一切。我们人主你来祈祷，恳求主你继续带领我，我的一生我完全我主你，我的一生我来行你，我的一生虽然有主你，但我相信主你就该要保守我。主啊，我就是分享我祈祷，我有一我的教会兄弟姊妹来祈祷，恳求主你继续带领我，带领我兄弟姊妹，咱行出第一步，行出第二步，主你来祈祷，你来恳求，我相信主你就要来回应伊的祈祷，回应你就要来互伊的听来治伊的事情。感谢主你的名，我主你，感谢你，我来祈祷，将一切拢交在主你手中，从一天为天。主啊，我要跟对
坚持一生无骗你。主啊，我要跟对你，将我一生献予你，求你用我做你的器具，将你的疼分享出去。主啊，我要跟对你，将我一生献予你，回应你的呼召甲听答，坚持一生无骗你。主啊，我要跟对你，将我一生献予你，求你用我做你的器具，将你的疼分享出去，求你用我做你的器具，将你的疼分享出去。是啊，将你的疼分享出去，这是阮做一个基督徒应该做的。我们将主你伫阮身上所做的代志，所拄着的困难，所伫主你的恩典内面，我们将主你的疼分享出去。有较侪兄弟姊妹，或者较侪阮的教会，还佫毋捌主你的人，尤其是阮这社区的顶面的兄弟姊妹，伊还佫毋捌主你。主啊，我们将主你的疼来分享出去，将主你的福音来传出去。有佫较侪人来认捌主你，或者较侪人来仰光着主你。主啊，阮真感谢主你，你会当互即群的兄弟姊妹聚集伫阮的教会当中，要来直接来仰光着主你，要来直接来听主你的话语，要来直接来领受着主你的教示，求主你来拍开阮每一人的心门。互阮的心门会当来迎接主，来进入阮每一人的心，来承接阮生命中的救主，来承接阮永远的主宰。主啊，阮真感谢你，阮到这边真献上阮的感谢。主，阮不配，因阮知影主你先听阮，你先听阮，因阮是一个罪人，我们向主你祈祷，愿上帝你的灵在这边直接来运行伫阮的教会当中，承接阮的愿望。阮在这边直接祈祷，阮将今日聚会对头到尾，拢带领到主的面前来看顾保守，阮单的祈祷，拢上耶稣基督圣名来求，阿门。阿未在进前，咱来咱的隔壁，咱来讲，上帝听你，一定祝福伫你。上帝听你，一定祝福予你。好，请坐。即点咱做伙来吟圣诗415首。主在叫咱人，主在叫咱人做真光的灯，亲像一支烛火，暝是照光明。即世间是黑暗，侪侪人着达，咱着照伊光，一人一角。咱起立来吟全首。主在叫咱人做真光的灯，亲像一支烛火，暝是照光明。这世间是黑暗，侪侪人着达，咱着
像我们，咱就借伊光，一人一家。阿门。这是咱同心出声用使徒圣经来告别咱的信仰。请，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囝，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小女玛利亚出世，伫本州彼拉多入内受苦，顶十字架死，埋葬落阴府。第三日对死人中搁活，上天，当坐伫全能的爸上帝的大边。伊要对遐搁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我信圣公道的教会，圣道的相通。罪赦免，肉体搁活，永远的活命。阿门。这条咱做伙同心来祈祷。全能主爱天父，是怜悯听探世间人的上帝。主啊，你的名是通你尊重甲学乐。主啊，早起时，阮甲当时的兄弟姊妹，你的正百姓，为你伫你的圣灵内面，我要献上阮喙中的果子。就是将一切颂赞、学乐拢归乎你，阿爸爸上帝，你的主爱永远伫地，你的主爱就亲像清早日光遍照伫大地。主啊，你施了你的恩惠伫你的百姓的当中。主啊，阮受阮的囝儿，我每一天领受你丰盛的恩典，阮就献上感谢伫你的面前，诚做感恩的囝儿，时常孝念主你的恩典。主啊，我每一遍亲近你。敬拜你的时，献上阮敬畏的心，伫你的面前，阮通知主你掌权伫阮的性命，掌权伫阮的心怀意念，掌权伫阮的家庭，掌权伫阮所行的路站的当中。主啊，阮感谢学乐你，请在阮搁一遍献上阮真情实意的敬拜伫你的面前。主，你是看透人心的上帝。主啊，阮回想伫阮过去的年日内面，伫阮生活当中。伫家庭的当中，伫阮人甲人之接的当中，伫阮出游旅外的当中，伫阮伫暗地内面，阮所经历的，无论伫顺境、伫逆境、节境况的内面，主你拢允许阮经过，互阮得平安。阮知一切恩典是对你来，主啊，阮着时常献上感恩。当阮顺境的时，阮学乐；阮伫逆境的时，犹原感谢。因阮知，这是表明你伫阮的生命主权的当中，因为你的听显明伫阮的当中，有你听的所在，也就是天堂；如你同在的当中，有真实的平安伫阮的内面。主啊，早起时，阮甲阮当时的兄弟姊妹有份伫你的圣殿殿里来敬拜。主，阮知这是上界大的祝福。主，早起时，阮献上阮的心怀意念伫你的面前，求你赏赐互阮一颗谦卑受教的心，阮安静伫你的面前。主，阮毋但爱感谢，阮也要向你献上认罪的祈祷。主，阮在生活当中，阮经历济事务，无论阮暗静的心怀意念，也是阮嘴唇所讲的话语，甲所做所行。主，感谢阮时常骄傲自义，时常背逆你的心意，时常轻视别人的意见。感谢阮伫济血气的当中，讲了无合意的话，阮的心怀意念也起了歹的念头。主，你拢知影。主，你以后是阮来到你的面前反悔认罪。主啊，求你怜悯阮，照你丰盛的主爱，你的保护来遮看，除去阮的歹，除去阮的一切不义。主啊，求你赦免阮的罪过。主啊，早起时，阮的心单单仰望伫你的内面，因为你看重的是迄个忧伤痛悔的心。愿你降服伫你的面前的，主啊，你是阮赦免阮。主，早起时，愿你开阮的耳孔，拍开阮的心，领受谦卑受教的心中的内面，领受你的话，透过你的罗卜，要将你的话显明伫阮的当中，帮助伫阮。主，愿知你的话大有关联，主，你的话大有气力，主，你的话要互人通达，要互人早起时，阮的心灵会当醒悟。主，我你帮助阮，早起时领受你的话，进入阮的心内。愿你的话，正做阮脚前的灯，路上的光，临到伫阮的生命，临到伫阮的家庭，也临到伫即个世代当中。
主啊，早起是愿你得一切荣光甲荣耀，一切颂赞而拢归乎你，将这个献花交托伫你的手中。主，阮献上感谢，祈祷奉靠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兄姊妹，请坐。即咱做伙来交托启文，启文第六，启文第六也是诗篇23篇，听到我来读，咱大家大声来吟。耶和华是我的牧者，伊予我倒伫青翠的草坡，伊予我的灵魂静养。我虽然行过死荫的山谷，因为你甲我伫地，伫我对敌的面前，你用油抹我的头壳。恩典甲慈悲的确对我到一世人。即点来献诗，咱教会的主日学的小朋友，今仔日是咱教会庆祝爸爸节，安尼主日学的小朋友因要准备即条诗歌，来献给咱逐个在座的爸爸。即条歌的歌名叫做《亲爱爸爸》。肩上，喜欢有你陪我玩耍飞翔。哦，你把我接个正着，在游乐场的滑梯下，安稳投入你的怀抱。每当我怀疑自己不好，你鼓励我没关系，下次会更好。谢谢你总是努力成为我榜样，陪我勇敢追逐梦想。最爱爸爸强壮的肩膀，温暖的手掌，坚强无畏的脸庞，安全的依靠。最爱爸爸神奇的头脑，什么都知道。爸爸，我爱你，有你真好。你推着我摇荡在公园的秋千上，喜欢有你陪我玩耍飞翔。你把我接个正着，在游乐场的滑梯下，安稳投入你的怀抱。每当我怀疑自己不好，你鼓励我没关系，下次会更好。拿到花的坐下来，没拿到花的站着，让我们小朋友知你成为道。我榜样，陪我勇敢追逐梦想。最爱爸爸强壮的肩膀，温暖的手掌，坚强无畏的脸庞，安全的依靠。最爱爸爸神奇的头脑，什么都知道。爸爸，我爱你，有你真好。
每一遍看咱主日的小朋友吼，真的很天真可爱吼，而且还送给我们一个很温暖的赞，即条咱做咱领受上帝的话，记载伫圣经新旧约马拉基书，旧约马拉基书第4章第5节到第6节。现在我来读，看耶和华大佮通惊的日子未到的大声，我要找先知以利亚到恁遐，伊要互做老爸的心活转伊的囝。做囝的心活转伊的老爸，免得我来救助即个地。以上愿上帝祝福听他们话语的人。即点咱正道邀请咱的牧师，伊的题目是家和万事兴。弟兄弟姊妹平安。我还未做爸爸，所以无囡仔客回互我，所以我还未有资格啦，我想今仔日是一个真欢喜的日子，咱要来庆祝父亲节。我想家和万事兴，咱每一个在座的每一辈，咱常常拢会知影即句话。今仔日要讲到家和啊，那安尼到底什么是家和？家和万事兴，我想逐个人的定义无共款。不过今仔日要邀请每一个人对老爸来想想看觅，毋知影你对你的爸爸的印象是什么？当你想起你的爸爸的时阵，你会想起啥物？有的人会想到爸爸的时阵，就想到爸爸的性地确实无啥好；有的人会想到爸爸足固执、足挑剔；有的人会想到爸爸无话啥物通讲；有的想到爸爸哇，啥物拢会晓，水电啥物拢会晓，会晓煮食，也会晓照顾内底，每一个人对老爸的记忆拢嘛共款。不过今仔日牧师要讲到每一个世代对爸爸的影响嘛无共款。较年长的会认为讲哇，我印象中的老爸敢若亲像拢是认真趁钱，话较少，比较有距离感的大男人啦。我想象咱这个时代可能对你的老爸印象是安尼。不过咱看见一直到即摆的世代，爸爸的形象好像一直在改变。之前咱伫台湾拢知影讲，女主内男主外。不过时代无共款了后，安怎？哇，变成是爸爸妈妈拢爱出去做工课，家庭内底的工课安怎做伙来分担啦。所以老爸的形象敢若亲像渐渐在改变。咱看起咱后壁有即个新手爸爸，即马迄个运河伫咱的中间啦，咱等下会当来看，咱逐个拢问讲奇怪，伊的满月礼盒、满月蛋糕到哪会人无够啦？即马人伫后壁，咱看到瑞智伊咧做爸爸的时阵，伊即礼拜来牧师馆，我看到瑞智咧做爸爸的时阵，哇，真正是爸爸咧抱个无共款啦。那个小朋友就特别的有安全感。我想咱即世代的老爸已经渐渐无共款，渐渐的好像开始注重甲囡仔培养感情、陪伴囡仔的时代。不过今仔日要讲到家和万事兴啦，毋知影对你们来说，家和重不重要？家和万事兴有重要无？主义长老有重要无？足重要对无？我咧想啦，今仔日比如讲，我伫阮兜，我的弟弟若发展好，我欢喜无？爱欢喜无啦？你的兄弟姊妹若发展好，比你较好囝，比你较好过，爱欢喜无？爱对无？爱欢喜对无？因为安怎？无互你做负担嘛，无互你烦恼嘛，无互即个家庭有侪的困扰甲困难嘛，所以家和万事兴就是安怎？咱望咱即家伙拢会当平安、欢喜、快乐过日子嘛，不过咱今仔日要来透过即个父亲节，咱中间有个人的老爸已经离开，不过今仔日牧师要邀请你做伙伫今仔日的时间，咱做伙孝念你的爸爸。咱做伙上帝献上感谢。我想每一个人的心中拢有一个影响你甲我的老爸，咱要搁一摆上帝献上感谢。透过爸爸的付出甲疼，互咱会当得到照顾、栽培甲养育。
兄弟姊妹，要问牧师要问大家一个问题，唔知影你敢有了解一个老爸愿望是啥物？做过老爸的即个行政长老，你诚做老爸，你愿望即个家庭安怎样？幸福、美满、欢喜、和乐，对无？我想这是身为一家之主的父亲，伊辛苦工作的背后，伊有一个愿望，就是会当经营欢喜一个家庭，会当互即个囝儿逝世，会当安怎好好啊学习，会当互即个囝儿逝世伫平安即个幸福内底来长大啦。虽然伫咱的华人的社会内底，男人很难轻易表达自己的软弱啦，但是他们怎么样？虽然没有说不可因安怎游玩，为着这个家庭咧打拼甲付出，然呢，他们的动机到底是什么？我想想讲，爸爸努力的动机到底是什么啦？我想这个是期待伊会当欢喜一个家庭，看见囝儿逝世平安大汉，看见囝娶某，看见查某囝安怎嫁着一个好翁。疼查某囝亲像爸爸咧疼伊共款的翁婿啊！我想这是咱每一个做老爸一个上大的愿望啊。不过我想家和万事兴伫台湾人的背景内底会认为讲啥物上好厝内底家里都不要吵架，拢安怎彼此吞论，彼此忍耐，家庭安怎融洽气氛好啦。不过当我咧准备这个讲图片的时阵，佮咧思考讲。到底什么才是真正的家和啦？那有都时啊讲家和万事兴，家和，有都时啊到底是有没有和啦？是为了表面上的和才家和，还是发自心里面真的彼此原谅、彼此修复啦？有可能有的家和是安怎表面上的，不过我看到爸爸还是看到弟弟的时阵，我心内犹原有一个迄个紧张、迄个疙瘩，有一个壁安怎无法度突破啦所以到底家和是安怎来家和啦咱今仔日诚做上帝的囝儿，咱要来看圣经所讲的到底是啥物？兄弟姊妹，真正的家和，敢是拢无冲突吗？真正的家和是，敢是拢无任何的挑战，无有任何的意见，无同款的时阵吗？今仔日我们读到的马拉基书是我们旧约最后一卷书。当耶和华神讲完之后，中间空白了400多年，神没有任何的一句话。但是神在最后一句话当中，不是留下以色列国该怎么样，也不是留下以色列国的经济要怎么样，军事都没有。甚至也不是讲到以色列这个民族的未来都没有，他留下的最后一句话是什么？父亲的心转向儿女，儿女的心转向父亲啊！这代表什么？最重要的要回归到家庭啊！在这个经文内底的背景、历史处境是什么呢？咱来看。从满怀希望到属灵冷漠啦。你讲到以色列人，因安怎真无简单，一定起好第二圣殿啦。不过重建了之后呢，原本很盼望因为这个以色列民众会当重新有一个复兴的开始。不过安怎当遮的犹太人搁比掠的时阵，因搁落入到了一个绝望的时刻啊。因愿望会当有一个领袖能够带领他们脱去其他国家掌权啦。要是简单来讲，就是讲因真愿望因会当独立啦，不过由原互其他的国家来治理。第二，地教因的社会甲家庭安怎崩解啦？因为他们认为说上帝就无祝福咱啦。马拉基书3章14节，甚至有人公开质疑：侍奉神有什么用？兄弟姊妹，咱有读过旧约，拢知影，当一个家庭、一个民族离开上帝的时阵，就是败坏的开始，就是对落的开始。伫今仔日的经文的背景中间，就是以色列人搁一摆离开上帝，甚至质问讲：上帝啊，我敬拜你有啥物路用？直到信仰出问题的时阵，家庭就出问题。以色列的查甫人就安怎开始安怎小气啊，乌白来啊，咱拢知影讲，咱的上帝讲啥物？
除了我以外，不可有别的神啊！不过当初时的查甫人安怎离开家庭信仰了后，就黑白来，甲外邦人的妇人人结婚，娶过来的某啊，10婚啊！地球安怎？因望会当透过结婚得到经济的快乐、政治的利益，就安怎开始敬拜外邦人的偶像。所以地球安怎？以色列人对这条开始，家庭破碎，婚姻破碎，地球家族内底充满怨恨，最后老爸失去这个囝儿时势对伊的尊重，甲这个模范啊，以至于信仰断层啊，信仰个对一家之主开始，无去啊。一家之主加做一个老爸真重要。不过咱看见一个家庭的老爸，若是无回转啊，规个家庭就无去，造成了信仰断代啊。所以头一个牧师要讲的就是讲，家庭的根基就是爱敬畏上帝啊。今仔日的经文毋是咧讲老爸离开厝内底离开囝儿，也毋是咧讲囝儿逝世离开老爸，毋是，是人相处在一起，心却分开了，就如同牧师伫顶个月所讲的，最熟悉的陌生人啊。咱上惊的是啥物？咱家庭内底做伙咧用餐，不过安怎？我毋知你发生啥物代志。咱随望人踮伫遮，不过我不晓得你在想什么。我甚至毋知影你拄着啥物款的艰苦困难，拢毋知。明明做伙生活，敢若亲像无熟悉共款。遐伫姊妹真侪人可能认为老爸的责任是啥物？就是爱负责趁钱饲即个家，还即个家庭的生活经济。不过，咱来看圣经的教导的时阵，早就已经互老爸一个真大的使命，就是啥物？信仰的带领者啦。咱看到这个信心的老爸亚伯拉罕，咱来看上帝予伊什么款的使命？创世纪18章19节，我们一起来念：1、2、3。我拣选他，为要叫他吩咐他的众子和他的眷属遵守耶和华的道。兄弟姊妹，咱真做一个老爸，上重要的头一个使命，就是带领家庭来到上帝的面前啊！这是头一个使命啊！这是一个信仰的传承啊！第二，老爸的形象会当互囡仔更加熟悉，这个天父是啥啊？兄弟姊妹，我想咱拢真做囡仔过，咱拢做过囡仔，咱无可能会记得我的爸爸趁偌济钱。不过，囡仔人伊会记得我的爸爸伫我艰苦的时阵带领我爱祈祷，陪我读经，互阮的家庭有一个家庭的这段的生活，带领我读经祷告啊，带他来教会啊。我的爸爸都是用圣经来教导我，我的爸爸带领我的家庭遇到问题的时候来祷告吧。伫今仔日的经文背景中间，看起一个真大的家庭危机啦。遐弟姊妹，牧师无一定知影讲你有啥物家庭危机。我想每一个家庭拢有家庭的危机，有家庭的问题啊。不过伫当初时的以色列人的老爸，因为逐款的困难状况，选择唔对的方式，递到互家庭离开信仰。因为经济，因为种种的选择，造成安怎？信仰的断代啊，家庭的失和啊，地到安怎？囝儿逝世，失去对老爸的敬畏甲尊重，信仰的传承发生重大的危机啊！兄弟姊妹，我相信咱在座你兜绝对有人是青年人，无来到教会。哇，这是一个真大的危机啊！这是一个真大的信号啊！我相信。咱伫即个世上无有一个完美的老爸，我也相信每一个老爸拢是用伊的能力来养育、栽培、经营家庭。特别伫即摆社会，咱拢知影老爸的责任哪来哪重，高额的房贷、车贷、孩子的学费、补习班费、才艺班，拢必须爱透过老爸来经营即个开销。不过兄弟姊妹，今仔日牧师要特别鼓励咱在座每一个老爸。
拿起一家之主的权柄，带领家庭来到耶和华父上帝的面前啊，来宣告这个家是耶和华咧看顾的家，这个家的所有的人员拢是上帝咧扶持甲看顾。兄弟姊妹，牧师要鼓励咱的老爸，当一家之主，活出敬畏神的生命的时候，才能带出、经营出敬畏神的家庭啊！兄弟姊妹，我相信家和万事兴是不只是爸爸的愿望啦，妈妈犹原期待是安尼，囡仔犹原期待是安尼。我想这是咱所毋望的。第二，家和敢有代表是无冲突？有冲突啦！咱伫教会内底，虽望家和犹原有意见袂合的时阵啊，犹原有可能有冲突的时阵啊。不过马拉基先知说什么？应当回转啊，转向啊！我真意爱原文一个叫做重新面对啦。咱敢有迄个气力，重新来面对中咱家庭内底的问题，有可能是你甲爸爸的关系，你甲你的妈妈的关系，你甲你的兄哥、小弟、小妹的关系。当咱有冲突、有伤害的时阵，我们有没有愿意重新回到原点，重新来面对啦？咱的家庭每一天面对柴米油盐酱醋茶，所以个家庭的工作拢需要分配，难免会拄到冲突、挫折的时阵。不过兄弟姊妹，咱真有可能因为一个很小的事情，造成怎么样？夫妻之间冷战呢？有可能兄弟姊妹也就安怎结婚结10多年呢？一个小小的事情，双方都不愿意低头的时候，就会开始冷漠冷战啦。拢咧想讲啊，看相来回事咧，你唔对，你应该安怎样就安怎样咧等待，你应该先改变啊。不过今仔日圣经甲咱教导，我们应该要转向啊。父亲转向儿女，儿女转向父亲啊。咱看见这个浪子回头的故事其实牧师这2个月拢一直咧强调这个经文啊。咱看见讲，伫犹太人的文化内底。长者是袂当走的呢，长者是不可以在公众场合走的，迄是活见笑呢。以犹太人的认为讲，你是士大人，你就安怎豆豆仔行，袂当往走的，往走的代表伊安怎？哇，足见笑的啊！你遮尔大，你搁遮尔年长啊，你还搁咧艰苦为着这囝儿是谁咧走总啊？不过他的父亲怎么样？回转向儿子啊！咱今仔日看到经文是啥物？老爸，咱的爸上帝先回转啦。所以我相信，这个老爸一定无要紧啊，伊也无要紧伊的面子，伊也无要紧伊的这个庄内底的人安怎讲伊安怎看，因为听上重要，面子已经不重要了，关系才是最重要的啦。我相信咱在座每一个人，有可能你甲你的爸爸有紧张的关系。不过，其实你甲爸爸的心中犹原真情意爱，要紧对方啊。不过安怎真爱面子啊？有的爸爸伊真爱囡仔，不过安怎却袂晓表达啊？有的囡仔真爱爸爸，不过犹原唔知要安怎讲啊。其实爱一直藏咧啦。不过兄弟姊妹，直到有一天，若袂赴讲的时阵，哇，一切都来不及啊！牧师要邀请你，伫今仔日父亲节的时阵，上帝要来搁一摆赏赐咱有气力。你的爸爸若是要伫在场，等等结束的时候拥抱他，对他说声谢谢，我爱你。若是你的爸爸无伫的，犹原甲上帝讲：主啊，我感谢你，互我有一个老爸，养起我，塑造我，陪伴我。我知今仔日对有一寡人来讲是一个无简单的日子，不过牧师要鼓励你，我们的天父永远爱你，我们的天父看顾我们啦。所以我想今仔日牧师有一个真大的感动，毋望咱每一个做囝儿是谁，勇敢的向你的父亲表达爱啊！让我们的生命不要有遗憾，让我们的生命即便有伤害，神要来医治跟安慰啊！第三，真正的家和其实是十字架的爱。
真正的家和是甲家庭每一个成员拢带来到上帝的面前，因为真正改变人心的是神的爱啦。我们来看罗马书5章8节，我们一起来念，1、2、3。唯有基督在我们还做罪人的时候为我们死，神的爱就在此向我们显明了，如同今天敬拜赞美第1首唱的，我们爱，因为神先爱我们啊。耶稣基督在咱要跟你做罪人的时阵，也未改变的时阵，就先疼咱啊。所以兄弟姊妹，当咱的家庭起坐伫上帝的面前的时阵，我相信咱的家庭的生活会哪来哪亲像耶稣同款，亲像这个浪子回头的老爸同款，先去疼，先去疗伤，先揽的，因为要挽回这个关系，不是要带出责备，不是因为咱拢是一家伙啊。既然我们是一家人，我们就应当怎么样？彼此饶恕，彼此悔改，在神的面前里面彼此相爱。有的人讲，家庭是社会中上细的单位，不过圣经跟咱讲什么？家庭其实是信仰的起点啦。牧师一直在讲，家庭其实就是教会的缩影啦。如果我们的家庭没有有一个信仰的传承的话，就没有教会。所以，当咱在讲到这个，至于我和我的家必定侍奉耶和华的时候，敢是在讲我呢？敢是在讲恁兜干那你一个人在服侍呢？不是约书不是安尼讲啊，不是只有我啊，这个家不应该只有我侍奉敬拜耶和华，是我的全家都要侍奉耶和华。兄弟姊妹，有可能无有一个家庭是完美的，有冲突，有伤害，我相信也有遗憾啊。不过，上帝犹原要恢复咱的家庭。当咱愿意起坐伫上帝面前的时阵，当咱愿意开时间经营家庭礼拜的时阵，家庭礼拜不是牧师爱去啊。家庭礼拜是你一家之主做老爸的、做妈妈的安怎？有一个时间做伙读圣经，做伙祈祷。拄着家庭的问题的时阵，拄着软弱的时阵，所有的人叫来客厅做伙祈祷、吟诗、读圣经啊！这才是至于我和我的家都敬拜耶和华。家和万事兴是咱的家庭拢尊主为最大，伫上帝的面前三合，伫耶稣基督的听内底彼此疗伤，伫圣神的充满内底安慰造就咱伤害的心灵。我相信，当家庭拄到任何的挑战、困难、冲突、低潮的时候，当咱透过祈祷带来到上帝的面前的时阵，神的爱会浇灌在我们当中，神会将和好的那一份爱放在你的家庭里面。今仔日咱纪念老爸，咱也孝念老爸的疼。但是我们都知道，地上的父亲有他的限制，也有限啊。每一个父亲都有限，但是我们有福气的是，我们有一位无限的父神。我相信这个爸上帝，伊要吃做你甲我的家庭的根基。当我们愿意每一次遇到困难，拢来到耶和华的面前的时阵，你就知影耶和华要成为我们的帮助跟力量。今天最后一段经文，牧师要鼓励你在诗篇27章第10节，我们一起来念，1、2、3。我父母离弃我，耶和华必收留我。地上的父亲有一天会离开，地上的父亲有一天他会到天家那里去。有可能你的父亲已经在耶稣的怀抱里面，甚至有一些人仍然对父亲有遗憾。但是牧师要再一次鼓励你，今天我们要来到天父的面前。今天等一下结束之后，如果你的爸爸在现场，你的爸爸在家里，透过你的生命对爸爸给一个拥抱，透过父亲节对他说，你辛苦了，我爱你。
如果你的父亲已经不在，在耶稣的怀抱，在待会的敬拜的时候，你向神献上感谢。你有遗憾的话，向耶稣说；你有痛苦伤害的，向我们的阿爸父说。兄弟姊妹，家和万事兴。我相信中分教会是一个家庭，咱的阿爸爸上帝也盼望中分教会是一个家和的教会。咱相信咱的阿爸爸也盼望中分教会是一个三义爱、彼此了解的教会。这是最老爸的期待甲盼望。我相信中分教会会成做一个阿爸爸义爱的教会、欢喜的教会。因为当咱活出伊的教导的时，伊要伫咱的中间，伊要来复兴咱的教会。真正的家和是咱每一个人拢来到阿爸爸的面前，伊要复兴咱的教会。兄弟姊妹，咱做伙起立来唱这条回应的诗歌。我们透过这首诗歌，再一次来到父神的面前，一起来敬拜，一起来回应。我们等候主，不住寻求你面，昼夜的祷告，为这时代呼求。歌来垂听，谦卑悔改声音，愿救赎和医治临到这地。我渴望看见你的荣耀彰显，像云彩围绕，充满在这地。神灵如风的吹进每颗骨感的心灵，我们灵魂再次的苏醒。我渴望看见你的荣耀彰显，祷告的声音如水不停息。父亲会转向儿女，儿女会转向父亲，每个时代合一敬拜。教会一起来献上祷告，为你的父亲来祷告。如果你的父亲已经在耶稣的怀抱，你透过祷告感谢父神，让你有父亲的教导在你的生命当中。我们一起来祷告，哈利路亚！主，我们感谢你，谢谢你在我们的每个人生命当中赏赐我们有一位父亲。主啊，谢谢你透过父亲的教导，让我们能够认识你。主啊，透过父亲的栽培跟养育，让我们能够有父爱。主啊，我们当中有一些人的父亲已经离开，但是主，我们仍然献上感谢跟赞美，因为我们谢谢你，让我们有一位父亲成为我们的陪伴，成为我们的帮助。主啊，虽然我们有遗憾，我们有难过跟不舍，我们在想念当中会流泪，我们在想起父亲的时候，心里会隐隐作痛。但是主，我们知道，当我们再一次祷告的时候，主啊，你要成为我们一生的父神。主啊，你要成为我们的帮助。主啊，也恳求你恢复我们的心灵，使我们在座有跟父亲有伤害的、有紧张关系的，主啊，愿你在今天圣灵赏赐力量，使我们在父亲节的时候，让我们对父亲表达爱，使我们如同圣经上所说，父亲回转向儿女，儿女要回转向父亲。主啊，这是我们的祷告，愿你与我们同在，愿你看顾我们。我们再一次来唱副歌。我渴望看见你的荣耀彰显，像云彩围绕，充满在这地。神灵如风的吹进每颗枯干的心灵，我们灵魂
我渴望看见你的荣耀彰显，祷告的声音如水不停息。父亲会转向儿女，儿女会转向父亲，每个世代合一敬拜。来宣告每一个世代，每个世代合一敬拜你。父神，我们感谢你，我们盼望我们每一个世代都要合一敬拜你。主啊，当我们将家庭交托给你的时候，主啊，我们的经济、我们的儿女、我们的产业都是受耶和华父神来看顾，我们的心中就没有害怕，没有担忧。主啊，我们要将我们的家庭的根基建造在你的话语之上。主啊，恳求你赏赐我们力量，使我们能够有家庭祭坛的生活，家庭祷告的生活，家庭读经的生活。主啊，因为我们知道，当我们的家庭开始敬拜仰望的时候，主啊，我们的家庭不再是依靠父亲、依靠母亲而已，乃是依靠全能的阿爸天父在我们当中。主，我们要将中营教会这个家庭交给你。主啊，我们盼望我们每一个世代都要合一敬拜你。我们盼望我们每一个世代都要在你的爱中和好，在你的爱里面合一。主啊，这是你的盼望，你所给我们的应许就是合一敬拜你。主啊，愿你的爱充满在我们当中，让我们在父亲节的时候，让我们的父亲能够回转向儿女，我们的儿女回转向父亲。主，我们将今天的祷告献上在你的面前，愿你垂听。我们祷告都是奉靠耶稣基督的名。我们拍手感谢赞美。阿弟，大家姊妹请坐。因是伊的歌名叫《亲爱的爸爸》。小时候你是我的偶像，总爱夸耀我的爸爸最强壮，像棵大树是我的保护，长大后我也要像你一样，谢谢你为我遮风挡雨，言辞不多，却是全家的肩膀，养育栽培供应和保护，长大后我才了解你心啊，爸爸，亲爱的爸爸，谢谢你一生的付出，换我来照顾，换我来祝福，你是我永远的英雄，爸爸，亲爱的爸爸，牵着你的手。
祝爸爸父亲节快乐！咱的教会真温暖哦，咱有主日2号青少年为爸爸祝福，歌曲都非常的感动。接下来我来报告，我来报告，咱看会起咱手中的周报，咱顶周聚会的情形，咱看PowerPoint会当看到。我来报告下主日咱的事工的分配，讲的是咱的潘牧师、苏慧黄丁修长老、苏琴寇家长老、东德黄明勇长老甲林凤正长老。敬拜第一组，陈淑琴的即个演奏，即个是黄恩婷姐妹。主日2第2组，咱的音控李崇胜甲张嘉恩。导演郭香婷姐妹交代，麦雅树甲李仁雄姊妹，交通组老主席长老甲谢南兄弟，下周主工、事工的即个分配，拜义妇女团契主理郭香婷姐妹，地点伫咱教会1楼，拜三祈祷会主理是木东明长老、苏琴、老安德兄弟，导演李敏秀技师。大岛家庭黄丁秀长老，拜是家庭探访，家庭是魏瑞智弟兄的家庭，魏瑞智就是甲雪茹结婚，知影吼？轮值的探访是林凤正长老甲黄静华执事。拜六青少年团契，父亲节特别的聚会。拜六双年团契主理老主席长老。圣经是约翰福音5章第1节到第9节，题目是相信主的能力。圣诗287首甲402首。咱做伙看本周的金句，记载伫马拉基书第4章第6节。台语的甲华语的，咱各念一遍。来，请。你要互伊做老爸的心，活转伊的囝；做囝的心，活转伊的老爸。免得我来救助这个地，华语，他必使父亲的心转向儿女，我的心转向父亲，免得我来做主这地。咱做伙看教会消息，第1点，今主日本会举行庆祝父亲节感恩礼拜。主日2青少年老献诗，祝福咱每一位的爸爸父亲节快乐。教会也有精选每一位爸爸一份礼物，礼拜后，咱也要为咱的在座咱每一个爸爸来翕即个大合照，所以咱邀请咱在座每一个爸爸来礼拜煞，做伙来到台前遮，做伙来翕即个大合照吼。即个翕好翕好的即个做好的即个礼物吼，即个相片即个合照的即个。相片会伫8月16来送互咱每一位。愿上帝祝福咱每一位爸爸，身体健康、平安喜乐、同上主恩。第2点，咱今周日礼拜后召开第11遍的小会，请小会员劳保参加会议。第3点，下主日8月9号，会计报告7月份的收支，并且举行8月份的庆生会。受请名单如下，请好简略：有林凤正、黄义典、黄叶敏、志祥等。祝因生日快乐，愿主赐福因福杯满溢。第4点，请教会各部的部长召开会议，检讨明年2027年预定的事工，请伫8月底来完成。第5点，各位弟兄会上年部有举办2026年南区联合感恩礼拜，地点是时间是8月17号拜一，上午10点到12点，地点要是高雄汉来大饭店。报名是每一个人800块，咱本会双年团契有补助400块。若要参加的，请咱老主席长老来报名。第6点，本会双年团契伫
9月初5拜六举行三地门一日游吼，报名是800块，咱的客友补助400，若要报名的，请往咱的老主席长老来登记。第7点，咱本会王维君姐妹伊会籍迁出到伫灵门教会。第8点，高雄中会南坑教会曾小琴传道书会的方立牧师就任第14任牧师的受职感恩礼拜，时间伫9月初6礼拜日下晡3点。若要参加的，请到当地道来登记报名。到8月23号截止。咱本会出一台福音车的名额。第9点，下主日正道圣经是尼希米记第1章第1节到11节，题目是一颗流泪祷告的心，一粒流泪祈祷的心。第10点，本会2天一暝野外礼拜的公告。地点伫德山祥和度假村日月潭，顶即个所在，日期是10月3号拜四甲4号礼拜日，即日去报名，请伫当地道遐收取报名表。报名人数不足72人。今主日的开放会外报名，下主日截止，教会补助70岁以上半价。出世到69岁会友1000块。咱详细较来看公报栏。这点内面特别需要知影是即个提早，因为咱要提早订即个房间报名的时先缴定金1000块，才会当报名迄个名额请伫8月30号会当缴清即个报名费。报名后无法度参加的，会当请人代替，咱无做退费的动作。代替的人必须按照收费的补差额。报名甲缴费的，请往咱的李敏秀执事、黄静华执事来报名。咱内底的事项，请咱每礼拜一到礼拜日，咱即个周报顶面拢有为这内底的项目，请咱为着这个，也为着咱回来，咱的病痛的、年长的、心灵生活当中有着困难的，咱也知影着为伊提名来祈祷。这点我来报告今日的奉献，月定现金15人，奉献38000块，感恩现金15人12000块。这期现金为着父亲节奉献1人1000块，建堂奉献5个人9000块，妇女团契现金1人1000块，主日乐奉献1人1000块，敬拜儿乐团的现金1人1000块，上年团契奉献1人1000块，总额是63500块。这是咱企业来金奉献时。请坐。来，咱即个时阵，咱要来教会有赠送咱的每一个爸爸一个感谢的小礼物啦咱今年的代表是文理长老，咱拍鼓请伊来头前，文理长老来。伊今仔日才知影敢是？今仔才知影讲伊着选啦好，咱请文理长老来代替爸爸，请你原位站起来站起来，你是爸爸的啦，站起来啦咱拍鼓来代表，恭喜，请咱的妈妈甲你边仔的爸爸比一个赞，说有你真好，有你真
感谢哈，父亲节快乐！来，车坐。啊，牧师有几项代志要来报告吼。啊，咱的少年团契伫9月5号，牧师要带队。啊，对象就是咱少年团契的客友哦，所以无对外，你袂当讲招你的厝边隔壁要做伙来夹团哦吼。啊，就是报名费是800块吼。啊，所以即个客友补助400吼。啊，所以就是甲主机长了来登记。啊，咱今仔日中间有新来的新朋友吕秋平夫妇吼。吕秋平，好，站起来，好，咱甲你欢迎。小朋友李主李二，请坐，欢迎你来中魂教会。好，咱搁一摆泡泡甲欢迎。好，以上报告。即粒那吟上联圣诗509首，阿乐天父万福本源，阿乐天父万福本源，关联极大仁爱交长，阿乐耶稣属我罪犯，罪我中保奖励万款，咱起立来吟全首。祝祷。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天父上帝的疼痛、圣神的相通，甲恁众人三甲伫地，对即时到永世代无尽。阿门。兄弟姊妹，咱做伙互相请安关心。咱请各位爸爸吼到台头前遮来吼。